秒台油管配站就用西部时间 WWW Spur Road WNBA 赛场迎来中国德比，含蓄效力的纽约自由人队将在主场迎接李月汝所在的芝加哥天空队的挑战。7月24日早7点，让我们共同期待铿锵玫瑰异国绽放。在最新一期卡特秀中，文斯卡特谈到了自己对夏季联赛的看法。卡特说道，我认为这些孩子应该打下联师做一切，他们应该全力以赴拿出自己最好的表现。夏季联赛让他们有机会接触真正的 NBA 元素，从赛程安排到裁判，他们都能提前适应 NBA 的节奏，这跟大学比赛有很大不同。我听到很多声音说球员们不应该在夏季联赛拼尽全力，但我觉得你至少得表现出那种主宰比赛的决心，证明自己已经准备好进入下一阶段的考验，所以我觉得全力以赴是最重要的。对于许多球迷来说，夏季联赛和季前赛都不算什么，毕竟开拓者球员沃特福特拿到了夏季联赛 FMVP 并进入二阵，但他也不过是 NBA 的落选秀。但就像沃特福特的经历一样，对于 NBA 边缘球员来说，夏季联赛是一个可以改变一生的机会。如果要找一个代表人物，热火球员斯特鲁斯的经历足以说明一切。2021年的8月11日在拉斯维加斯的考克斯球馆内， NBA 夏季联赛在迈阿密热火和孟菲斯灰